觉根源佛所应。斋业不是如常理轻松的六般实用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，尽理判行见不难，所真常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因无价真。无价真，无用尽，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宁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自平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物思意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得成无善之事，不因上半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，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斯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为参禅。自从任观，行亦禅，坐亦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容风刀常坦坦，假使毒药也显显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辱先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志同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曾以幽邃长松下，悠游静坐野生家。去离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炷香不施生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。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踊跃清霄何所为？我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屋，体解虎袭，两屋金黄屋立立。无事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得。清中机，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隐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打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凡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任谁将为止？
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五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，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圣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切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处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坛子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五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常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是潮汐日。第一家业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度此土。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忘本空。有无俱浅不空空，20空门原不着，以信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构尽除光实现。心法双望性即真。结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轮。赞叹的灵无杂数，欲觅生神知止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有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知止耳，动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足法王，100年妖兽须开口。圆顿教悟人情，有思不觉直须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罪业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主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绝须行，多年狂作风尘客。
众邪众信邪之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于次法中须捏贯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在。机逢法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挫，再欲行禅之见力，我终生年终不坏，永失犯众不无生，早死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生结懵懂顽皮胆，只知犯众业苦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针最解。维摩大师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末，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五经为君绝。恭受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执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要想成佛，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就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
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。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，6叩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刘淑萍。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慈悲做主，月慧菩萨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祈求风调祈求雨顺，国泰民祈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